22号晚上10点多，高雄凤山一辆白色轿车不明原因失控撞车，一路连撞发出巨大声响，住户惊觉出事了。驾驶先撞放在门口的轿车，再一路撞机车，一共12辆汽机车惨遭波及，车主看到爱车全毁，而驾驶竟然汽车落跑。警方调查，原来车上藏有枪支和毒品，而肇事驾驶是一名通缉犯。左营民族一路，一辆货车突然冲出来，骑士闪不及，狠狠撞上。车子零件碎片喷飞，连人带车倒地。双方互呛大吵，谁也不让谁。全部车都停下来，叫你冲出来。啊，你请问你撞到我哪里？啊，请问我没有刹车。你等你照车出来就知道了。新北汐止北山大桥上，黄牌重机骑士帅气切换车道，结果。哎呦！疑似切换车道不当，自撞分隔岛，摔车大雷残。而这名骑士在高雄华夏路上硬挤骑在垃圾车旁，没想到前方有车停在车格内，来不及闪，狠狠撞上，专车缝失败，波及无辜自小客，还把自己摔得全身伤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路口停红灯，没想到轿车驾驶竟然开窗狂呛，甚至切到前方想拦车，冲突一触即发。开门下车狂飙脏话，身材魁梧的驾驶做事打人，接着骑士超惊吓，油门一拜先逃再说，但没想到火爆驾驶这回惹错人了。我是律师，然后我就觉得不爽，他就直接违停在那边，就差点要撞到他。过来的时候就按他喇叭，他就摇下车窗骂我们，然后后来报警的时候他就直接吹出来要打我。双方追逐500公尺，驾驶的火爆行径全被民众拍下。收轴姓律师也提告恐吓、强制及妨害自由等罪，让对方付出代价。而同样怒气冲冲的还有他。我不管你们要不要上班啊，也都是不能聊啦。男子一阵飙骂，因为其他乘客站在司机旁边，全程聊天约十几分钟，让他实在看不下去。你不能再串着聊天了、啊，你一路闯到五年了，现在。原来头班发车的内湖干线乘客称司机是新来的，不熟路况，需要替他报路线，但这一聊天司机恐怕无法专心开车。危险啊，安全最重要啊，你一直讲话你就会分心啊，既然是司机为什么会不熟？对此大都会客运澄清，驾驶员已经从业多年，对路况非常熟悉，可能是乘客热心过了头。这周赵文成官员综合报道。街上双方怒气冲冲，大声咆哮攻击。男子宛如好客附身，仔细一看，男子手上紧拿斧头，直直砍向对方。白衣男子惊吓跳起，随后斧头男还想做事攻击，吓得目击民众惊吓大叫。大街上拉拉扯扯，事发在桃园中立，疑似是停车纠纷爆发口角。54岁的陈姓男子因不满20岁的曾姓男子占用车位，所以拿斧头攻击，吓得目击民众赶紧报警。警方到场后也将陈男带回，只是停车纠纷竟引发当街砍人，也让住户全都吓坏。而在高雄港也发生恐怖街头爆吵。高雄港码头，两名司机在路边大打出手，双方互扯衣领，互不相让。红衣服司机衣领被抓住，对方出拳狂殴头，还飞踢踹肚子。红衣服司机出手还击，马路变成格斗场，双方一次排队排到火气大，爆发肢体冲突，整个场面非常火爆，也让民众直呼很夸张。记者综合报道。驾驶目击前方大货车上层铁皮被掀翻，好几片狂飞猛烈砸下来，吓死人。旁边货车已经来不及闪，硬着头皮惊险冲过去，铁皮还喷到对向车道，驾驶赶紧减速，如恐怖血滴子，差点被命中。开在61快速道路上，铁皮没绑好，整坨砸下来，被网友怒轰是在玩马里奥道具赛吗？铁皮要是插进挡风玻璃，非死即伤。在彰化则有人狗车祸，流浪狗突然冲出来把骑士撞翻，整个人飞出去在地上翻滚好几圈，后车被吓得半死，还好刹车有停住，差点就又碾过去，造成手脚擦挫伤。黑狗不讲武德，弟弟凶，撞了人就跑，骑士却摔得全身伤，有够倒霉。屏东有民众目击巨大游艇开上路超吸睛，但下一秒游艇猛力勾断电线，连带电线杆都被扯歪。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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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电线电线丢电线，我是起来劈落来，敢等到？好扯哦！
游艇没申请就在路上爬爬造，伸长过长扯断电线，电杆整根断裂悬空卡在半空，闯了祸还没报警，让人傻眼。现在是在高压上，当然是危险，必须要申请临时通行证，处3000以上18000以下的一个罚锾。货车上铁片被吹翻，金线砸过来，差点变成夺命现场，马路乱象让人捏把冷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